日本、韩国加起来不到2亿人，能出孙兴敏、三山勋这样的顶尖球员，怎么14亿中国人里就找不出11个会踢球的？你听听啊，这场赛前韩国媒体是怎么说的？说是要让中国队根本无法呼吸，气人不？哎，朋友们，属于中国的足球记忆啊！2017年，6年前，同样是世界杯预选赛，中国队1-0战胜了韩国。6年后的现在，我们就只能祈祷输的别太难看就行了。有没有想过，中国足球的阻力到底是谁造成的？这事儿又得提一位老朋友了，恒大。2010年，许家印许老板发挥超能力，1亿元抄底了广州足球，买了一大批国内外的大牌球星，正式拉开了中国金元足球的序幕。至于为什么搞足球，许老板是这么说的：我在央视打个广告，1秒钟就要15万，但是一场足球比赛可以让11个球员穿上印有恒大2字的队服，在25家电视台直播，300多家媒体同时报道，踢上个90分钟，你说值不值？还真没错。也就是在这段时间，凭借着足球取得的影响力，恒大一下从一个区域性的企业跻身成了全国房企前3强。中国足球也迎来历史的高光时刻啊！2次亚冠冠军，简直是国足骄傲啊！看到了恒大的成功，资本们眼馋呐，于是也蜂拥而上，华夏幸福、苏宁、绿地、上港全部押宝足球这块香饽饽。巅峰时期，中超16支球队，15支背后都是房地产企业。哎呀，这些老板们卖房子卖习惯了，感觉这干足球啊，就跟抢一块好地皮一样，没啥区别，砸钱就行。可这疯狂砸钱之下，表面看起来热闹，实际背后却是一地鸡毛。据不完全统计，整整10年间，恒大在足球身上足足投资了170个亿，但是没有1年回本了，而且亏损程度越来越大。反观球员们就不一样了，有人捧着，有人砸钱，瞬间一个个身价上亿呀！很多中国球员年纪轻轻就可以拿到1000万年薪，包括当时的经纪人，搞定球星的一个转会费上千万到手了。整个一种中国足球崛起的盛况啊！放到现在你再想想，他们真的值那么多钱吗？没办法，在那个年代就是值。于是对当时的球员来说，飘了，训练只是工作，豪车豪宅美女才是生活。毕竟比赛靠的都是外援，自己只要不受伤，保住饭碗就行了。然而随着房地产与足球的蜜月期结束，金元足球的退潮，这些人也逐渐开始原形毕露。这10年间，球市看似火爆，却并没有培养出一个真正健康成体系的足球产业，也没有培养出一个能打的足球巨星。当然，这锅啊也不能全是许老板一个人来背，因为在大多数人眼里，足球依然只是看个热闹，看个比分，很少有人会把它当作事业，当作信仰。就比如说吧，全世界都知道足球的青训很重要，但是真正愿意让自己家孩子去专业踢球的又有几个呢？毕竟踢球可是会受伤，还会耽误上清华北大的。散会。直播带货要凉了吗？家人们，带货主播这碗饭也不好吃了。最近不是618吗？以往大主播们的成交额都是动不动就破亿的，而今年的数据都不是滑铁卢了，是直接跳崖。几个头部主播的成交额都只有几千万，跟2023年相比跌了80%以上。而比销售额跌得更惨的是主播们的薪水以前平均也能达到2-3万一个月吧，现在也就8000了。甚至有的地方招聘时薪已经开到了20块1小时，这还不如街上那个发传单的这么多呢。我呢也算半个主播吧虽然不做直播带货，但也能第一时间了解到圈子里的动向。直播带货到底还赚不赚钱？普通人还能通过当主播逆天改命吗？这条视频看完你就明白了。如果说过去5年做什么可以最快的帮一个普通人白手起家一夜暴富的，主播必须得算一个。毕竟这个行业的奇迹太多了，比如李佳琦
从一个化妆品销售到打败90%的 A 股上市公司，还有拍搞笑视频起家的小杨哥，再到教英语的董宇辉，都是通过直播带货实现了人生逆袭。甚至不少企业家明星都看红了眼转行下场干带货。就是因为一个又一个的造富神话，也吸引了一波又一波的普通人扎堆涌入这个行业。来看组数据截止2023年12月，电商直播用户有5.97亿人，占整体网民的54.7%。培训主播的 MCN 机构也超过了2万家，是2018年的4倍。现在的直播行业拥有1亿多个主播账号。那从平台的日活数据来看，相当于6个看直播的用户里就有1个是主播。可以说这个行业和我之前讲过的网约车一样，面临着僧多粥少的局面。这还只是一方面，更核心的逻辑是消费者不买账。你想想前几年直播间流行的是什么？演戏套路又是跟品牌方打架，又是打电话跟董事长申请的，直播间里一顿鸡头白脸的演呢，说啥都得帮家人们把价格打下来。你别说以前这招是真的好使，但是现在的直播间，你再去搞1哭2闹3上吊那套，不好使。消费者已经看腻了这些把戏，而且有的直播间呢，你看着成交额挺高的，是不是？但是回头一看，退货率白忙活。尤其是做女装的，有的退货率能干到80%甚至90%。也就是说卖了10单，实际成交的可能只有1-2单。就是因为退货率高，商家们还搞出了一套退货经济学。比如说这波618我卖出了1000件衣服，商家就先只生产200件，全部寄出去几天之后，等第一批客户陆续退货了，商家再把这些退回来的衣服寄给第二批客户。所以你发现没有，为什么女装的发货速度总是特别慢？最离谱的是今年618有家女装店的销售额将近1000万，但扣掉仅退款的350万，退货退款的380万，再扣除各项成本开支，预计还得倒亏50-60万。看到没有，连商家都没汤喝了，带货主播的日子你觉得还能好哪去？朋友们，其实可以记住一个定律这放到任何一个行业都适用，玩得好不如玩得早。进来早的人吃肉，进来晚的人别说汤了，可能是碗都碰不着。哪怕是再新再亮丽的风口，也逃离不了周期的定律散会。这2天给2伙人可吓坏了，一个是江疏影的粉丝，传闻说明星江疏影雪球爆仓；第二个就是雪球 APP 连夜发公告说雪球爆仓说的可不是我们呐。今天来2个辟谣一是江疏影爆仓已经被证实是谣言，第二，此雪球非彼雪球，不是股民玩的那个 APP， 它其实是机构发行的一种理财衍生品，统称为雪球。那雪球爆仓到底是什么意思呢？不理解的，今天再用大白话解释一下，帮助你避避雷，也能更好理解市场行为。这个雪球看似是一种理财，实际本质是一场赌约。你看看怎么赌的为了方便理解，我选择上证指数来举例。想当年2021年行情还在3500点的时候，你的理财经理跟你讲，咱现在有个好产品这个赚钱概率非常大呀，你听听看呢，100万存2年，年化收益20%，虽然不是保底，但是大概率能赚到，怎么样？心动不？有点意思凭借你资深的投资经历准备往下了解一下。那什么情况下你能赚到20%呢？第一种情况，你看现在上证指数是3500点，如果3个月之后任意一天涨到3600了，咱这个合约马上终止，我立马按照你持有的时间周期，年化20%直接付给你。第二种情况，如果指数一直运行在2800到3600之间，没有跌破过2800，那2年时间持有到期，本金加利息一起兑付给你，也就是拿144万走人。第三种就是极小概率事件啦，也就是指数跌穿了2800，那投资者就需要自己承担亏损了。但是请相信，现在3000点都是地平线了，2800的概率是非常小的。人家大 V 都说未来10年都跌不到3000点以下了。这么听下来，我靠，这赚钱的概率还是挺高的。再说了，现在上哪儿找20%的产品？于是大笔一挥签了。这个时候其实就等于你卖出了一份看跌期权，本质思路是温和看涨且不看大跌，只要指数不大跌，你就可以赚钱。那问题来了，
就是机构拿什么兑付给你呢？他也得想办法赚钱呢，不然做慈善的呀。来看啊，有意思的来了。第一，这件事儿有个限制条件，就是需要你带杠杆啊。这年头愿意给你20%利息的，他肯定得想点办法，所以这部分收益需要被放大，基本都是带了4到5倍的杠杆。除了带杠杆以外呢，那他拿你钱干什么去呢？答案是去期货市场做对冲。比如你投了机构100万，他就会拿50万去3500点买入股指期货的多单。如果指数涨超3600，这部分股指期货不就盈利了？平仓盈利的部分就能付给你利息，这个就叫敲出。如果指数跌了，它就会不断加仓多单，越临近2800加的仓位越大，毕竟跌穿2800肯定是小概率事件啊。这时候如果反弹一点，它就抛出一部分仓位，差价又到手了，而且不断滚期货还有2%到5%的贴水可以拿，这样一直在区间里高抛低吸，赚出你那20%，那真是小意思。可是谁也没想到啊，这把是真跌破了2800，然后你爆仓了，你爆了多少仓，机构就要平多少的多单，就变成了变相做空，这时候就叫敲入。如果敲入规模大，指数跌的越多，平仓的越多，形成了连锁反应，也就出现了周一的那种情况。以上就是机构的如意算盘，这叫什么？大概率让你赚小钱，小概率让你亏大钱，然后再把这个小概率描述的更小一点，让你放心大胆的去买。机构呢，反正是一点风险不担，还能跟你共享收益，只不过这风险啊，全是你的，还是带杠杆的。散会。港珠澳大桥居然开始堵车了，大家还记得这座桥吗？一座串联港珠澳3城百姓，全程55公里，造价1200亿的世纪工程。但是从建这座桥开始，它就一直被外媒嘲笑为面子工程。不少人还冷嘲热讽地算账，说这就是座空桥啊，收过路费得收547年才能拿回成本，为啥？没人上呗。但是现在看来，就不得不佩服咱们高层的高瞻远瞩了。基建建设果然还是预料到了一切。就在上周末，港珠澳大桥被香港人挤爆了，一天内上桥的车辆突破了19500辆。这背后又再次上演了一出从被质疑到啪啪打脸的好戏。本来在修这座桥以前啊，香港人来内地有3种方式：坐飞机、坐轮船，再有坐高铁到各个口岸。那现在又多了一样，自驾。到珠海只需要45分钟。自从2023年7月1号起，香港特区实施了港珠澳大桥港车北上不设配额计划，一股北上的消费之风就开始悄悄吹起了。就拿2023年来说，港人北上的人次高达5300万，相当于每人平均得往内地跑7次。你说奇不奇怪啊？以前都是内地人一窝蜂往香港抢奶粉、抢 iPhone， 怎么现在倒反天罡了？香港不香了吗？其实答案就是那句话啊，不是香港去不起，而是深圳更有性价比。而且现在已经不满足于深圳，更是外溢到了珠海啊！给你们看看香港的物价有多离谱啊！一碗刀削面卖60，喝杯奶茶30-40，打车费30起步，按100米计价，随便去海底捞吃一顿就得破千。那不愧是全球生活成本最高的地方，主打一个活不起啊！那相比之下，如果香港赚钱，内地花，那就太香了。但是你想过没有，这么多年以来，香港的物价一直是比内地贵啊，怎么以前没见过如此场景呢？归根结底，还得是说人们的观念也在发生变化。便宜只是一方面，又好又便宜才是真理。不知不觉之中，内地的各行各业都不仅在卷价，质也开始发生了变化。小米把智能手机价格打下来了，蜜雪冰城把奶茶价格打下来了，滴滴把打车费打下来了。啊，可以说港人北上得到的不仅仅是内地物美价廉的商品，更是好的品质、好的服务。现在回过头来再看那些说面子工程、说车流量少、认为不值得的噪音，只能说你们鼠目寸光了。没有这座桥，就不会有现在的车水马龙。作为粤港澳大湾区新的大动脉，这座桥不仅现在会挤，以后还会越来越挤。之前那些唱衰港珠澳大桥的，现在
可以闭嘴了吧？散会。前几天翻上市公司公告，哎呦呵，惊呆了，一溜的独立董事辞职的消息啊！根据不完全统计，从11月12号到现在1周多了，有23家上市公司发布了24名独董的辞职公告。哎，怎么这是到年底了都要组团换工作吗？开个玩笑啊，独董哪里还需要工作啊？独董是干什么的？独立董事是指独立于公司股东且不在公司内部任职的董事啊。看到这儿，有人说了，这感觉更像是一个背书、一个招牌的意思嘛啊。所以你看，一般上市公司的独董都是什么人？各路的专家、社会名流、大学教授。那这活好啊，没事投票，露个名啊，也没有啥责任，还能拿报酬。事实是这样吗？啊，那这么好的事儿，为啥还扎堆辞职呢？还记得 A 股历史上最大的财务造假案康美药业吗？这事儿陆陆续续也好几年了啊，造假800多亿呀，最近终于是快收尾了。康美案一审判决结果，赔偿投资者24.59亿。注意，这钱不仅是上市公司赔呀，高管参与了吧，赔；会计事务所你这怎么审计的也得赔。再有就是5名独董被判承担5%和10%的连带赔偿责任，算下来最低的被罚1个亿，啊，独董赔这么多，这也是历史上第1次啊！而且这5个独董，他可不是一年赚好几个亿啊！查了一下，在康美的平均年薪8万，结果被罚了1个亿，这也太惨了吧！可是想一想，冤吗？你说财务造假这个事儿，对一些有知识、有地位的独董来说，他不好分辨吗？康美这5个里面3个都是教授，他看不出来？肯定不是啊！可是却集体选择了视而不见、无动于衷，他冤吗？其实我国独立董事制度已经实施了快20年了，但这个制度本身不是为了找花瓶来给公司站台的，而是希望找到一些专业人士来代表中小股东的利益，防止控股股东一家独大，这才是初衷。散户们可得当心了啊！快看看自己手里的票，有没有收到非正常辞职公告的？这些仓皇而逃的独董们，他们在怕啥呢？散会。大手笔呀！别人家都是报复性消费，3大行呢是报复性买飞机呀。国内最大的3家航空公司南航、国航、东航一起在欧洲一家叫空客的飞机制造商那里团购了292架飞机，加起来多少钱？2493亿人民币呀，堪称商用民航飞机史上最大订单。就这事儿，我们还没反应过来呢。美国的波音公司先不乐意了，发邮件说啊，作为和中国航空业有50年合作关系的美国公司，太失望了。那问题来了，我们为什么要一下子买这么多飞机呀？又为什么是大老远去买欧洲的飞机呢？首先介绍一下，波音和空客，世界航空制造业的俩老大，一个是美国的，一个是欧洲的。可以这么说，就造飞机这一块跟他俩比啊，全世界一家能打的都没有。至于说为什么买嘛，那是因为真的需要。中国现在在役空客飞机总数2070架，有的已经老旧了，再加上未来的航空市场也将迎来复苏势头，所以这时候最适合下订单。不是马上就能飞来啊，交付时间也得3到5年。那等飞机造好了，正好可以填补中国未来5年航空复苏的缺口。那我们再来聊第2个问题，不买波音我能理解，但我们不是有 C919 吗？为啥还要团购国外的飞机呢？这就不得不提到一个词儿，适航证。啥叫适航证？简单来讲啊，就是证明你这架飞机可以去全世界安全飞行的证件。而在国际上，有2个部门开的适航证是最好使的，一个是 FAA 美国联邦航空管理局，一个呢是 EASA 欧洲航空安全局。没有他们，咱们的大飞机顶多在国内飞，因为我们也有自己的 CAAC 适航认证标准，但在国际上还不行。是不是明白了？ C919 想要在国际市场上卖，就必须取得美国 FAA 或者欧盟 EASA 的适航证。这是又被卡脖子了。没错
2021年，因为美国制裁 ，C919原定的生产交付任务没有完成。要知道，进行安全验证、拿适航证的前提是你要能生产更多的飞机，去进行更多的试飞。如果连飞机正常量产都完不成，后面其他的一切都是空谈。所以，只有 C919能顺利量产了，下一步才是用庞大的市场和订单做筹码，去和欧美谈判适航证的问题。毕竟，中国未来的大飞机市场上万亿，欧美如果想要继续拿订单，就必须公平公正地看待 C919。中国推出 C919前后经历了整整14年，个中辛酸无数。过去那么困难的路，我们都走过来了。面对当下，我们同样要不卑不亢。相信 C919的未来会一步步迈上正轨，成为和波音、空客同台竞争的中国大飞机。散会。